大家好啊，昨天录视频的时候，那个由于麦这个位置摆的不正确，而且那个我说话声音有点小，所以录出来效果并不怎么好。声音太小了，所以今天我把这个麦呀重新调整了一下，然后我说话声音呢尽量大一点，让大家听得清楚一些。今天是第一期录节目，然后我们要谈一下什么问题呢？经常上外网的网友网友啊，这些我们大家都知道，都港澳台地区啊是大家关心的热点地区，他们那里发生的事情，大家都是非常关心的，所以今天我主要谈一下这个一国两制的问题，也就是该怎么评价这个一国两制，一国两制这个还能不能走下去？我想这是大家关心的问题。对于这个议题呢，我想分成四块内容来探讨。第一块呢是探讨"一国两制"的由来，第二块呢是探讨现在目前大家对"一国两制"的一些评价和看法，第三呢是说一下我对"一国两制"的评价，然后呢第四呢说一下这个"一国两制"还能不能走下去，以及怎样才能走下去。首先呢，来探讨一下，一国两制的由来。为什么要探讨一国两制的由来呢？想必大家念过点书的人都知道啊，都清楚这个一国两制是怎么回事儿。虽然有可能大多数人不是太清楚，但也知道它是用在港澳台地区的。但为什么还要提一下我这里又要提一下那个一国两制的由来呢？是因为我看到很多文献呢、书籍啊、网上的评论啊什么的，都把"一国两制"和毛主席时代联系起来，说是什么毛主席时代就提出了"一国两制"是的雏形了，还是什么，非要穿凿附会的把这个"一国两制"和毛主席时代联系在一起。我想这是一个谬误，是个大错误。其实毛主席时代根本就没有提过这个什么一国两制的问题，是毛主席时代他只是，周恩来总理曾经在1963年提过一个叫做一纲四目的政策，这个政策呢是针对台湾的，当时的它的主要内容看上去和一国两制，相似，但是它是一种妥协性的政策，它是一种临时性的政策。他这个临时性，他规定了社会往后还是要进行社会改革，还是要进行国内的，大陆的一系列制度要进行改革的，并不是说他就让他维持不变的，一直维持不变。所以大家，有些人把这个"一纲四目"这个政策和后续的一国两制联系在一起，这其实是错误的，不应该这么理解。一国两制和，虽然毛主席的时候，虽然毛主席曾经提过，蒋介石在台湾呢可以享受一些自治啊，但是并没有说什么高度自治的这样一类的话。所以你把一国两制和毛主席时代生硬的联系在一起，感觉并不合适，所以在这里要澄清一下。然后这个一国两制是在最早的起源，实际上是在一九呃是在呃叶九条的时候，1981年叶九条的时候，他提出了，当时对台湾提出的允许高度自治。后来邓小平把这个正式总结成了一国两制，一个国家两种制度，然后推出了，并在1983年写入了国家宪法，成为法律制度。后面就在香港开始推行了。所以你看，这个一国两制的由来，我们不能那个生硬的吧，和毛主席时代往上靠，这感觉是不对的。所以这是第一个问题，聊一下一国两制的由来。
然后第二个问题呢，聊一下这个目前大家对一国两制的评价。从去年开始啊，从去年香港暴动开始，大家都看到那种情况啊，那种上街暴动那种情况啊，那种仇恨内地人的那种情况啊，大家都感觉一国两制已经完全失败了，在香港根本不成功。根本是个不成功的案例，这是广大网民对一国两制的主要观点呐、啊，都觉得在香港已经失败了，完全失败了。还有一种观点呢，是认为一国两制是成功的，是没有缺点的，是取得了非常大的成绩的，这是官方的，这是官方主要是这种态度，但其实大家想一想就知道，这种态度是完全是昧于事实的。只是一种表面文章，然后第三种观点是认为一国两制还在成型中，我们的认识呢是在不断深化的，所以对一国两制的执行啊，还是在慢慢完善的，它并不是一个完美无缺，不需要那个不需要修改，不需要补充的，这三种观点。在网上呢，在报纸上呢，比较流行呢。其实，我对于一国两制的评价呢，我觉得类似于我倾向于第三种观点，认为一国两制还正在处于发展中，还是一种需要不断完善的制度。它并不是说完美无缺的。对于一国两制的评价，大家很多网民呢都是从香港一地的成败来进行评价，都是觉得已经乱糟糟了，很，这就是失败的典型嘛，就不需要再探讨了，不是这种制度就应该完全废除。但是我觉得呢，你要看这个问题，我觉得你应该放在一个中华民族全局的高度来看这个问题。就是这个问题的提出，它是究竟是有利于我们这个中华民族的发展，还是有利于这个香港地区的发展？我觉得你还是应该从中华民族全局的角度来考虑，因为你从中华民族全局和那个香港那个利益对比来看，那个简直不成比例嘛。中华民族的全局的利益显然是要远远高过那个香港的利益的。你不能单纯评价一项制度国家政策，你不能光从一国两制，不光从香港的地区来进行评价。这就要谈到那个一国两制它的提出的时代背景了。当初我们提出一国两制是为什么呢？最根本的原因还是我们的实力不强，我们面对香港，说实话，心里是没底气的，因为他们的生活是非常高的，生活水平是非常高的，而我们呢，有些地方还吃不饱饭呢，各种软件呢，这个根本跟不上的，所以你要想统一他们呢，就会跟你说了。你那么穷，你凭什么统一我？难道你让我吃那个吃苦吗？所以这是，所以当时是解决这种尴尬吧，所以才要提出了一国两制嘛。这是我个人的浅见呐，其实我觉得一国两制对大陆的意义要比对香港的意义更重要，因为它给大陆一个喘息的机会，让大陆。重新发展起来了，快速发展起来了，那可以借助香港的资金呐、技术啊，还有人才啊，那可以大力发展起来。当时面临最大的危机是什么？其实并不是香港的治理啊、统一问题，而是大陆的社会主义制度能不能长期存在的问题。因为当时文化大革命刚结束的时候，实际上国内是那个有一种失败主义的情绪的，
大家都有不少人觉得这个社会主义制度根本走不通了，是要注定会失败的，只是时间迟早的问题。所以，一国两制的提出，我感觉它这个作用啊，要比这个它对大陆的作用，要比对香港的作用还要大。它让我们这个社会主义制度啊，可以借鉴香港的经验呢，可以吸取它的资金呢、技术啊，然后获得发展，然后这个社会主义也能够壮大起来。大陆壮大起来了，然后对香港的这个影响才能增大。所以从这一方面来说，我觉得"一国两制"还是成功的。所以对于"一国两制"，我们不能简单的关注它在一个地方的成败。你要说它在香港的实施效果，那肯定是很不好了。要吵的话，它也不会出现屡次出现暴动。但是从中华民族全体整体利益的角度来看，我觉得它的作用还是很大的。它是能够带动了整个，它是有助于整个大陆快速发展的。它可以，它对于我们坚持社会主义制度。尽管这个制度虽然，已经改了很多了，已经和原来的和毛主席时代已经有很大差别了，但是，毕竟它还是个社会主义制度嘛，所以在这方面，我觉得它是成功的。然后呢，最后第四个方面，我就谈一下这个一国两制的问题。一国两制究竟呢，怎么才能走得下去啊？他这个"一国两制"制度，他是，在台湾还能实现得下去吗？首先谈谈香港，在香港他有什么问题？其实"一国两制"啊，他刚开始的时候，我们这几十年来，应该是真正贯彻了"一国两制”，香港的事情，中央基本上当了甩手掌柜的，基本上什么都不管，真正实现了"一国两制"啊。这显然是错误的。你香港的事情怎么能什么都不管呢？像上世纪六七十年代的时候，我们这些香港的左翼运动还是风起云涌的，左翼运动的影响力还是非常大的，在文化呀，在电影啊，在歌曲上面的文化的影响力都是非常大的。可是，在回归1997年回归以后呢，我们这些基本上都消失殆尽了，这种左翼的影响力基本上已经消失殆尽了。共产党在香港的影响力，而且已经是在香港民间的影响力，已经是下降到了冰点。各种像原来的民间团体啊，基本上。共产党支持的民间团体基本上都回归之后，基本上都销声匿迹，或者是没有什么影响力了。相反，而是那些美国人花钱支持的那些民间团体啊，风起云涌，搞得风生水火，影响力越来越大。你看看这香港最近这几次暴动啊，你都可以看到这些香港人养的这些。民间组织在其中发挥的作用，你看到这一点，你就觉得挺悲哀的，发生竟然能在共产党领导下的中国，竟然能发生这样的事情。我们实际上，我感觉你要是一国两制，共产党在。进驻香港和其实"一国两制"也不冲突啊，你为什么要全部退出这些民间组织啊？像舆论呢，还有学运呢，学生呢，你这些全都退出了，你这就让这些美国势力就进入了。还是毛主席那句话嘛，"阵地
舆论阵地你不去抢夺，你不去占领，别人就敌人就占领了。你这些阵地你全都退出去，然后，必然是美国的势力进入，这样对你的长期治理是非常不利的，会增加你的治理成本。在这方面，实际上应该是加强的，而不是应该削弱。我们的中央电视台为什么不能在香港落地呢？在去年暴动的时候，中央电视台也不能说没有发挥作用，但是它的作用毕竟是非常有限的。如果你一个电视台不在本地落地的话，你发挥的影响力，你对于本地的影响力实际上是非常有限的。就像大陆的媒体在香港基本上没有声音，发不出声音来。香港人也基本听不到大陆媒体的声音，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遗憾的地方了。这需要，而且也是需要值得改进的。如果你不去占领的话，长期来说，对于你的治理难度是增加的。虽然说这个香港国安法已经通过了，而且在香港实施了一段时间，但是你不能指望一个香港国安法你就能解决所有的问题。香港国安法可能在一定程度上会减少社会动荡，但是它一些社会事件还是不会不断发生的。这些你光靠国安法是解决不了问题的。我们老是说美国人渗透，美国人会渗透，会如何如何渗透？实际上你要想治理好这个香港，让这个一国两制真正能够走得下去啊，你中央的力量必须要进入才行。你不进入的话，你根本这个制度根本还会出问题，会源源不断的出问题。所以看看我们这个。你光靠香港，你光靠香港是不行的，光靠香港全都是由资本家说了算，政府基本上没什么权力，像行政长官他是一个光杆司令，他能做什么呢？就算他是你亲北京的人，但是他一个人能做什么事情呢？还是需要其他各方面去配合的。你民间没有力量的话，你这个社会氛围。你这个民意你就表现不出来，那全都是由美国人说了算。你这样的话，你长久来看，你这个香港的民意全都是由西方国家的媒体来控制、来塑造的，这是很不利于你这个统治的。然后再谈谈那个一国两制与台湾的关系啊。其实"一国两制"刚开始提出的时候是为了解决台湾的问题，但是看现在这个民意，"一国两制"是很难在这个台湾落地的。基本上绝大多数人都是不接受这个"一国两制"的。但是你要想走下去，首先就是要解决这个和平统一的问题。那你要想和平统一，你光靠等啊，光靠求台湾人的同意啊，那根本是做不到的。除非就像邱毅最近的讲话说的，你必须要有外部压力他才会和你谈统一。你没有这个压力，他是不可能的。所以，这个和平统一、一国两制，和平统一是前提。没有和平统一的话，一国两制就基本上很难落地。所以现在我就是说这么多吧，关于一国两制的问题就说这么多吧。其实录这个视频的最主要的观点就是说明这个我们评价一个国家的政策不能光看它在一个地方的实施效果，而是应该看它对于中华民族全体利益的好坏。一国两制对于香港来说。在香港实施的并不怎么样，可是对于中华民族这个
整体来说还是有非常大的作用，这是不能否认的。好了，就说这么多，希望大家多多关注啊。